大家好，江西这个朋友对我们太好了，又给我们寄了一箱橘子。这个包裹是昨天到了，然后这个橘子我吃了好多啊，它很甜，比我们街上的好吃。今天我们要吃毛豆，这个是酸菜干，现在泡水。我现在去剥一下那个毛豆，刚才接孩子放学，还好跑得快，下雨了。薏米，这薏米是邻居给我们的，甜薏米，现在有点烫。我感觉我们挺久没吃薏米了。上次吃薏米是什么时候？煮那个虾还是什么？好像是麻辣香锅吧。啊，那时候。这样就不烫了，可以吃了。我肚子饿了，先吃一个薏米，再剥豆子。刚才雨下了太急了，我骑的那个电动车嘛，然后因为没有带那个雨衣，然后我把车扔在路上，然后人先回来了。等一下雨停了还要去骑一下车。今天毛豆我准备炒豆干，还有就是酸菜，好像我刚才讲过了哦。豆干切小块。蒜头，油，加个水，凉，加点酱油。豆干炒毛豆好了，今天这个道菜还是挺好了，我感觉。